在 Google 里面呢，它有分3种版本，啊，哪3种版本呢？你可以到它的 Google 的一个网站上看啊，叫做 Google Apps for Work 啊。你打 Google App for Work。 好，拉导一下哦。好，进来之后啊，你可以点这个啊，它现在改名为 Google Cloud G 在这个哈，你可以点这个。那进来之后呢，你可以看一下 Google 它其实有这么多产品啊，这么多啊，但是这些是全部都免费的。那如果说你要付费的话呢，你就要申请这个叫做 Google 的企业信箱。那差别在哪里？差别在于说，你现在使用的 Google 信箱是小老鼠 gmail.com， 这样知道吗？但是这个信箱企业信箱的话，它是小老鼠后面点你们自己公司的网域，这样懂我意思吗？啊，所以不一样的地方是一个不用钱，一个是要钱。那多少钱呢？啊，你可以看一下。如果说你们有兴趣的话，你们可以再去了解。它有分1年50美元和1年120美元。比如说一个账号的话，一年是1500，但是你就会可以拥有一个自己公司的名称，这样懂我意思吗？差别就在于说，一个是免费的，一个是付费的，但是你的小老鼠后面不用是免费的 Gmail， 而是那个公司的名称。啊，但是我是要跟你们讲说，它的产品有这么多，你免费的就够用了啦，大家了解吗？如果说你没有要做什么公司行号等等的，其实你免费的就够用了。那这些全部都不用钱，就是看你说你会的程度到哪里，这样懂我意思？啊，那像我们来讲的话，你云端一点，你可以从你的 Gmail 信箱这里点一下，云端一点很简单，我就大概讲过，你可以点一下云端一点。你要做好你的保密，就是你的账号密码要做好。最好是申请企业版会比较好。免费版的通常都很容易啊，因为免费就是让你使用啊，它不管你。进来之后，这里就是你的档案。那它有分 Word 的档案和 Google Docs 的档案。Word 的档案是你只能开起来看，你不能修改，这样知道意思？但是 Docs 的档案你可以点2下可以打开来。
大使的档案呢，是你可以，你可以在这个页面打开，它是属于一个大使的档案，就是 Google 云端硬碟它的档案。那你也可以在这边直接打文字，这样了解吗？对，直接修改，直接修改。好，那你也可以怎么做？你可以比如说，你可以开启一个 Word。好，先开启一个。那我就。就可以编章。好，那就可以把文章贴下来，这个应该都会了哈。好，那就把它放在这里。好，放完之后你可以把它存档哈，存档。存档完之后呢，你可以怎么做？你可以像这样子，我直接透过这里去新增、上传，这样了解吗？然后传我这个档案上去。好，传上去了，是不是在这里？在这里对不对？那我把它点开来。好，这时候你可以直接在这里就开启，转换成 Google 文件，这样懂吗？好，就点一下，好，这里开启，然后就跟你讲说你要开启什么文件，就 Google 文件点一下，它就开启了。好，那你这时候就可以编辑了，这样了解吗？啊，但是 Google 的文件它强不是强在那里去编辑，而是强在说它可以跟你共用。哦，也就是未来你们如果说要做讨论的话，你不需要一个人在 Word 上面编辑，你只需要点共用，这样知道哈？进来点一下。
进来你就可以输入对方的使用者啊，那你可以用进阶，那你看他想要比如说像这位同学啊，你 email 是多少？怎么打？是要打一下，你就打这个 email。我的 email。对。好，然后 email 嘛。那你就是在这边打上去。打上去之后呢，你可以让它看是要编辑注解还是能够检视。那如果说你想要让它能够共同编辑的，就让编辑。那底下可以再去新增很多个，比如说班长或是10或是谁，你们都可以去新增，你们那组的人都可以去新增，这样了解吗？那好了之后就要传送，好之后就按完成。那这时候呢，这位同学那边 Gmail 里面就会收到一封。有人跟你共用这个云端硬碟的文件，那他只要打开来这一份文件，他就可以一起来编辑。我这边就不用编辑了，他要插入图片啊、换颜色啊、打字啊都可以，但是我这边不用编辑，这份文件就打完了。这样了解意思吗？所以等一下你们可以试看看这个功能共用，然后把你们的这些组别的小组都加进去，然后你们试着看看打一篇文章，或是打一篇你们的一篇相关新闻，或者是你们的一些资讯，好不好？